广西防城港最有烟火气的猛火爆炒大排档，经济实惠地道，6菜1汤，开胃下饭吃到爽。好多人来的哦。是什么靓货非吃不可？龙哥今天在广西防城港带大家入口。哇，这么多人啊，太火爆了吧！美女，听说你们家是防城港本地人的饭堂？是啊，好多人来的哦。好多人？对呀。不用这么害羞哎。天生的吗？难怪这么火爆啊！这里有什么特色呢？砂锅黄骨鱼、干锅紫薯牛蛙、小炒黄牛肉、9秒腰花、酸辣鲜牛百叶。真的是9秒吗？来一份吧，9秒爆炒腰花哦。然后还有什么特色啊？砂锅黄骨鱼。还有什么好菜？拿手好菜给我安排。小炒黄牛肉跟爆炒肥肠。今天我们就豪横一点啊，吃多点。特别推荐的都在这里。对，那就干锅紫薯牛蛙、酸辣鲜牛百叶。好，你来安排。这个全部都是新鲜货啊？都是新鲜的，绝对新鲜。绝对新鲜。你们家这些米饭都是自助的？对呀，茶水米饭都是自助。我很能吃的哦。没事的。我吃的很多啊。管饱了。吃完还可以再加是吧？对。这个爆炒腰花果然是8、9秒就直接炒好的。哇塞！这个一定要拌饭吃。你看它这个腰花切得很漂亮啊，这刀工不错，锅气十足哦，这么吃非常的下饭啊。我们点的这一份是微辣的，吃起来真爽，太好吃了。腰花切得狂野奔放，辣椒像不要钱的饭啊。这一个爆炒肥肠，这个是我的最爱了。哇，它里面好多的汁水哦，非常的糯。拿这个肥肠炒得特别的香，确实处理得非常的干净啊，一点异味都没有。你们看一下，它这里用新鲜辣椒跟泡椒混在一起炒啊，酸酸爽爽的，很开胃哦。5星级吃饭吃的是钞票，大排档吃饭吃的是心跳，心跳加速，因为人太吵，菜够辣啊。你们喜欢吃什么样的辣，跟老板说就行了。这个确实够爽啊，这里面还有豆角哦，它的色香味俱全。这一个爆炒小黄牛，确实够新鲜。这道得分了，看这刀工就知道了啊，切得薄厚适中哦。这美女都不知道哪里来的黄牛啊，但是吃起来特别的鲜嫩哦，这绝对是靓货。这道是酸辣鲜牛百叶啊，果然这牛百叶很鲜啊，看这色泽就知道了。确实吃起来好脆爽啊。这道得啊，干锅紫薯牛蛙，这干锅紫薯牛蛙带有一股植物的清香味。哇，这肉好肥美啊，炒得非常的干香哦，爽得不得了。这个干锅牛蛙火候控得特别的好，趁热吃特别的好吃。这美女还挺贴心的，底下还放有个炉，怕冷了就不好吃了。这一块接一块，根本就停不下来哦。果然这里就是防城港旗沙镇本地人的饭堂。来，这一个砂锅黄骨鱼啊，哎呦，亮了。这个黄骨鱼好大一条，这个像不要钱一样啊，非常的便宜。确实来这里吃饭物有所值了。你们猜猜我吃这一桌要多少钱？这可是6菜1汤啊，爽吧？今天我们吃的爽哦。你看这鱼肉特别的鲜嫩哦，厨艺好又加上食材新鲜，难怪这么多人排队来吃。幸好我们没有来晚哦。来这种地方吃饭真的是费饭啊！像我这种人已经吃了3碗了，你们能吃多少碗？吃完来个最后的灵魂，猪肝枸杞叶汤，这里面的汤汁才是灵魂。哇，够鲜啊！这么搭配吃绝了，我跟你们说。你们看一下这猪肝亮粒粒的。吃饱而足又是亮了的一餐，今日消费283。